济宫请出舞狮级神将，还有北馆表演，热闹隆重，恭迎山东显应宫千年妈祖的到来。庆济宫主委柯金彪表示，中国妈祖有南妈跟北妈之称，南妈就是梅州妈祖，北妈就是山东长岛显应宫北庭天妃千年金面妈祖，有147公分高，50公斤重，同时还有一尊木雕的千年妈一起来。12月12号特地由台商组团护送从山东过来，展开全台妈祖文化交流活动，将陆续到新北市金山、台中大甲及云林和高雄等地进香。来台第一站就先住驾七堵的庆济宫，迎接伊哦，这金身来遮给咱主教哦，这是本宫千年难得的机会，所以我们本宫拢抱所有信徒在慰安啊，所有在信众呢都很热忱、很开心的，很来的迎接哦，这一份。基本哦，因款这些，我们就是很热诚，发自内心、发自自由内心的喜悦啊，来迎接哦。有一种讲法啦哦，南有莆田，北有那个长岛显应宫哦，因为伊个历史嘛，真久，900空一单哦，古尼卡900年的那个一个纪念哦。另外我们这尊妈祖是金面妈祖，金面妈祖哈，这个是李世清的哦，然后是皇上御赐的一个官庙哦。啊，另外我记住啊，喜欢所有山东的台商朋友们一起回来，我们要来各地方走亲呢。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也一起在现场迎接，并且表示七堵庆济宫供奉的七兜妈非常灵验，希望妈祖保佑国泰民安、风调雨顺，也热忱欢迎山东长岛显应宫北庭天妃千年金面妈祖住驾庆济宫。基隆市副议长杨秀玉向七度庆济宫天上圣庙，长岛显应宫北庭天妃，大甲庆安宫天上圣庙。庆济宫主委柯金彪指出，疫情期间庆济宫和显应宫也透过视讯进行交流，这次显应宫千年妈来台巡回进香，也将祈佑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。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。